转过来。哭什么啦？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？我怎样？我怎样对你啦？在我快要出糗的时候，我也会挺身而出。在大家笑我的时候，为我做足了面子。你可不可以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对我这么好？可不可以到这边就好了？如果是以前的陈心怡，不管我捐了什么破铜烂铁，或是又在大庭广众前面出糗，根本就没有人会在乎。遇到了你，一切就变得不一样了，好像所有的坏事都会变成好事。我觉得可以认识你，是我生命里面最美好的奇迹。既然都已经说是奇迹了，那干嘛送什么到这里就好嘛？你帮我做将军吧，下次我就会想要满汉全席。你越关心我，我就会越来越害怕，怕自己变得很贪心。你不要过来了。如果你要我不要喜欢你的话，你就不要让我误会啊。我这个人很容易当真的。以前我同事说我买的咖啡好喝，我就天天帮人家买咖啡。他们说我影印得快，我就每天都帮人家影印。骨子称赞我，我就以为那是爱情。你对我这么好，已经超越我可以负荷的100倍。你不要对我这么好，好不好？爱了，坏了，走了，错了，哭了，痛了，累了，倦了，困了，烦的，乱的，冷的，都是真的。疯的，想的，念的，不安的，焦虑的，浮躁的，梦过的，拥有的，失去的，怎么忘了？那你到底要我对你怎样嘛？对你坏一点吗？对不起，我做不到。只要他哭，我现在比他更难过。Anson，你这大骗子！说什么母猪赛貂蝉，赛你的头啊！母猪都已经变貂蝉了。只要什么？怎样嘛？没有怎样啦，你不要管我就好了嘛。我也很希望我能够不要管你，能够把你丢下来啊。可是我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我看到你想要吃将军包，我超想要达到你的愿望啊！看到你莫名其妙被他欺负，我心里面的正义感莫名其妙发作。一发现你忽视我，我就想让你大出风头来证明我自己的存在，要不然你告诉我该怎么做嘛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在船上遇到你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有小孩，为什么会结婚？也许这就是命中注定，命中注定100%要发生的事啊。大概，也许是命中注定，我要对你有感觉。可是你不是跟我讲说，叫我不要爱上你？如果我爱上你的话，我们的关系就结束了。我是说你不能爱上我，我没有说我不能爱上你。只要清楚，曾爱的那么深刻，不知问，知不知道。
不是说我爱上你，我是说如果我对你好一点，你就应该直率一点接受嘛，不要我对你好了一点点你就好了，你看好像心脏病发一样，干嘛你以为你在演偶像剧哦？可是你明明就对我很好啊，又不是只有好一点点。心怡，你真的很没用哎，凶你两句哭。怎么了？你又没有凶我，你就对我很好吗？我搞得对你很好，你要哭，你真没用哎。走了。